上个礼拜，国军才积极的发动军事演习，目的就是为了要加强护渔的企图心。只是目前我们台湾海军的国军固安作战计划还是缺乏了对菲律宾等国的应变方案，再加上这八艘诺克斯级的巡防舰舰龄已经老了将近30年，海军将会再添2艘派里级巡防舰。现在就等6月份由美国国务院正式公布同意售台计划，预计明年就可以返台服役。 护卫舰佩里级具有突出的防空、反潜和反舰能力，与同时代的护卫舰相比，佩里级具有编队防空能力，这是极其罕见的。 它是美国海军的派里级巡航舰，拥有相当大的火力，而现在将会有2艘同等级的舰艇来到我们台湾。 因为目前海军所拥有的8艘诺克斯级巡防舰舰龄已经将满30年，预计会被淘汰。为了加强国军海上防卫，国防部在2年前就向美国提出采购计划。特别值得一提的是，该舰还装备了一门6管20毫米近防炮，其射程为1.5公里，射速高达每分钟3000发，主要用于舰艇对于近距离低空快速目标防御。派里级巡航舰排水量达到4100吨，同时具有反潜和制海功能，而且 可以搭载2架反潜直升机，还能装载防空飞弹。海军会看上它，还有一个关键，因为据了解，美方当初在建造时一艘价格300亿元，但现在二手价只需6亿新台币，仅有1/10。 这个礼拜以来，因为菲律宾水警射杀台湾渔民，国防部不断加重对南部海域的护渔计划，还举行大规模军演。即使派里级巡航舰能够马上服役，但原有的诺克斯级也不会马上淘汰。只是现在还是得等美方通过剩余国防物资法案后，6月正式公布同意售台计划，最快明年派里级巡航舰就能来台服役。东森新闻蔡景伦、谢伦在台北报道。